不听话，千万不要打它，你越打它会激起它的逆反心理，这只狗从此会变得桀骜不驯，再也难以控制。很多狗出门的时候会变得非常不听话，狗主人越叫它会跑得越厉害，这时候很多狗主人都会出现打狗的情况，造成的直接结果就是狗越来越不听话，越来越反抗。我们应该如何一招制服这种猛犬呢？今天用比特犬来作为例子，我手上拿的是一根营养膏，咱们出门遛狗的时候可以给狗吃点这个营养膏，来过来，每次叫狗回来之后给它吃一口营养膏，让它知道狗主人每天叫它回来是有好事情的，而不是一顿毒打，这时候狗会变得非常听话，非常听话。你可以看到在营养膏的吸引之下，狗根本就不会乱跑，也不会乱跳，哪怕是这种斗犬之王比特犬都会变得温顺无比。营养膏里面富含大量的微量元素，还有多种营养物质，同时富含大量的维生素，只要手上有那么一根营养膏，狗就会变得温顺无比。无论你养的是什么，过来，无论你养的是什么样的品种狗都会变得听话，过来，好狗，一叫就来，好狗，过来，一叫它就会过来。完蛋，吃完了。